这么多播放清单，在观看的时候按个加号，变成打勾就加入媒体库，然后到媒体库这边来找。那怎么再加入自己频道的？怎么再加入自己频道的？怎么加到自己频道的播放清单呢？按右上角没有办法。点按新增播放清单，点按新增播放清单，然后来勾选。你看演技教学操作那个勾选了哦，然后按继续。新增播放清单，可能是这样的哦，试试看。然后私人要按一下，变成公开，按建立。来注意看啊，真的嘞！智慧演技教学设备操作影片就变成自己播放清单里面的嘞，有没有看到？智慧演技教学设备操作影片就变成自己的播放清单里面的嘞，哇！